送一首歌给你，然后你学会这首歌啊，就等今年的暑假来花莲的丰年祭的时候就可以使用了，这样。好，这个歌很简单，就是阿美族的歌有一个很简单的唱歌形式，就是一个人当领唱啊，然后其他人就当答唱，然后答唱的只要反复的同样的一句就好了，就只要学会一句，然后就是给领唱者的力量。好，来我当领唱哈，然后你们待会教你怎么唱这首歌。啊呜啊咿呀啊咿呀哦嗨呀，这是领唱哦，答唱的。哦嗨呀咿呀哦嗨呀，就是会只要学会这句就好。哦嗨呀咿呀哦嗨呀，哦嗨呀咿呀哦嗨呀，8个字嘛，8个字。哦，最简单的哦，好不好？拜托你们一定要学会啊！试试看好不好？我唱哦。啊呜啊咿呀那咿呀哦嗨呀，换你们。哦嗨呀咿呀哦嗨呀。啊呜啊嗨呀哦咿耶呀，换你们。哦嗨呀咿呀哦嗨呀。都要唱哦，好不好？都要唱，不要放弃自己哦，好不好？练习一下，好不好？啊呜啊咿呀那咿呀哦嗨呀们，哦嗨呀咿呀哦嗨呀，啊呜啊嗨呀哦咿耶呀，哦嗨呀咿呀哦嗨呀，啊呜啊咿呀那咿呀哦嗨呀，哦嗨呀咿呀哦嗨呀。啊呜啊嗨呀，哦咿哟咿哟嗨呀，哦嗨呀咿呀哦嗨呀。会唱了哦，你学会这个巨源经理那边喝3天3夜没有问题啊。门票能让门票用。啊，你们知道我是谁吗？知道。唱了这么久了，还不知道我是谁？我叫苏命啊，苏命。SUMING 啊，苏命啊，这是我的阿美族的名字。啊，你去部落里面讲苏命，他们都知道，因为苏命在阿美族的名字里面是木炭的意思。不是因为我生下来很黑，有没有？木炭是一种能量 ，energy， 懂吗？